我帮你点一下。来吧，冯老师。真的吗？当然了。我真的不行啊，我真的不行啊。来，快快快！完了完了完了。下面有请彭昱畅为大家带来《Last Dance》。哦。来了，准备。所以暂时将你眼睛闭了起来，闭了起来。黑暗之中漂浮我的期待，孤独的存在。那你头发得吹起来的。一个人走，想遇见你的挽留。你拿，你好好唱，我给你拿。但那个离太远了，黄老师，我看不清歌词。看不清，我这想，我给你想办法。哎，等一下，我让他到位了，到位了，到位。哎呦，真的。好，你送上鹏鹏，这是你到你红的时候了。我到哥，我给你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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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哥，别了，我真的不行了。释怀。快快，干冰那边的水。明天我要离开。我开始吗？你给的爱。春风秋雨飘飘落落，只为寂寞。你给的爱，甜美的伤害，深深的锁住了我，你藏不住的脆弱。泛滥河水冲向你我心的心脑，不停留。可以可以，这是。哎，其实这首歌唱的是还可以的，非常好，非常好。歌星，可以，鹏鹏，未来可惜。啊，是吗？不是，这老听这个就。那鹏鹏，你刚才绝对有点那个摇滚巨星的感觉。有点，有点。我演过 Rocker。Rocker。我今年的生日愿望是希望可以在摇滚的道路上一直走下去，在摇滚的道路上一直走下去。